你们敢信影视剧里面骨折的声音就是靠这个小东西模拟出来的？咱们先来听一下影视剧里面骨折的声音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自然，非常像啊？那么据我了解啊，他们可能用了这种东西，骨折发声器。先打开看一下啊，买一送一，这不是洗衣机那个排水管吗？咱们先来听下声音啊。哎，这也不像啊。再来一下啊，这下还差不多，有点那个味道了。难怪啊，很多人用这个请假还可以碰瓷儿，给你演示一遍啊。假如有人摸到你了，比如我这只手，这时候你只需要一按，保证对方吓一跳。刚刚可能没听到，再给你补个声音啊。不过我感觉也没啥特别的啊，就跟我们家洗衣机那个本子一模一样。我在网上看了一下，有人说用芹菜也能发出骨折的声音，咱们试下啊。仔细听好啊，3、2、1，这不就是骨折的声音吗？